这是今年在荷兰的第一场雪。你看，我们家的庭院外面就是在飘雪啊。然后林伟霆现在在欣赏雪，对，司令部现在在欣赏他的雪，我们的家外面的雪景，有没有？然后听着白色圣诞的歌啊，看着雪景啊，这是我们今年在荷兰第一个飘雪的日子啊。另外 ，Slim Pity， 你看见爸爸一下好吗？嗨嗨嗨，跟大家叫声嗨嗨嗨。